欢迎收听《斗破苍穹》第九回。上回我们说到，就在萧炎在地摊上寻找着木系魔晶的时候，他的眼神呢，被一个黑色的古旧的铁片给吸引住了。这个时候，心中药老的声音响起，让他买下这个铁片。听着心中响起的声音，萧炎的双眼轻轻的眨了眨，不着痕迹的点点下巴，并没有立即拿起那黑色的铁片。萧炎轻抛了抛手中沾有血丝的绿色的魔晶，冲着摊贩后的那一位看上去有些贼眉鼠眼的佣兵男子笑道：“这是哪种魔兽的魔晶啊？”“嘿嘿，少爷好眼力呀！”这是一阶魔兽吞木狐的魔晶，在一阶魔晶里可算是极品了。为了获得这枚魔晶啊，我们尖牙佣兵团可是足足守了五天，杀了五只吞木狐，才得到这么一枚啊。见到萧炎衣着不凡，那名佣兵男子赶忙殷切地介绍道：“如果少爷看上的话呢，只需要500金币就好了。嘿嘿，为了杀这个吞木狐，我们有几个兄弟受了不轻的伤啊。”萧炎的手指擦了擦魔晶上的血丝，果然发现血丝还未完全凝固，微微点点头，瞟了一眼对方胸口处的两枚金星，随意的说道：“贵了，一般一级的魔晶的价格只在400到450左右，而且吞木狐虽然也是魔兽，不过攻击力却不高，你的那些队员不会连斗者级别都没达到吧？”嘴角抽了抽，佣兵男子干笑了两声，显然没想到面前的这个少年竟然对市价和魔兽如此的了解，当下只能讪笑道：“470吧，不能太少了，毕竟我们兄弟也得生活，不是吗？”唉，在佣兵男子忐忑的目光中叹了口气，萧炎弯下身子，在摊铺上一阵乱抓，刚好那古怪的铁片也在其中，扬了扬手中的一把东西：“这些470，一起吧。”眼睛看着萧炎手中物品上刁钻的一过，佣兵男子悄悄的松了口气，还好都是便宜东西。成，爽快的丢出一小袋金币，萧炎二话不说拿起东西转身就走。哈哈哈哈，小炎子不错嘛，买个东西还这么小心翼翼的。转身的瞬间，药老在心中戏谑的笑道：“哼，这些家伙呀都是奸商，只要一看你对什么东西表现了喜欢的举动，就拍足了马的加价，我可不想当冤大头。”在心中平淡的回了一句，萧炎也不再管戒指中的古怪老头了，陪着薰儿悠闲的逛出访市，然后慢慢的回到了家族之中。与薰儿在家族中分手，萧炎心急火燎的窜回了自己的屋子，然后谨慎的关好了门窗，回过头望着那不知何时出来的药老，萧炎从怀中掏出所购买的药物和魔晶，有些急切的说道：“东西都搞到了，那么然后呢？”药老嘿嘿一笑，目光随意的扫了扫桌上的材料，忽然说道：“你不看看那黑色铁片吗？”啊！萧炎一愣，旋即又赶忙掏出那枚黑色的铁片，上上下下的仔细的看了一遍，皱眉说道：“这个东西干什么的？”药老顺手接过铁片，笑道：“这里边啊，似乎存在了一种斗技，不过制造铁片的人或许也是一位炼药师，所以这铁片只有灵魂感知力过人的人才能感觉到。”斗技？
闻言，萧炎的眼睛一亮，急忙问道：“什么级别的？”斗技在斗之大陆上，其重视的程度一点都不比斗气功法要小。一门高深的斗技能够让人在战斗时发挥出远超自身强横的力量。斗技和功法一般分为天地玄黄四阶，流传在大陆公众阶层的斗技顶多只能是黄阶高级左右，一些高等级的斗技只能去一些学院或者宗派才有可能获得。当然呢，斗气大陆辽阔之极呀，总有一些前人的斗技因为种种缘故失落遗传，最后被某个幸运人所得到。而现在萧炎所得到的黑色铁片，或许便是一位前人所遗留下来的。药老翻了翻铁片，片刻后才笑道：“嘿嘿嘿，叫息掌，玄阶低级。”玄阶低级？小脸微喜。萧炎没想到啊，这随意买来的破铜烂铁竟然还隐藏着一个玄阶低级的斗技。要知道自己家族中最高深的斗技不过才是玄阶中级，而且那还是只有族长以及几位长老才有资格学习的。息掌炼制大成可惜千斤巨石，若是御敌呢，狂猛犀利，能将人体血液强行扯出。将血液扯出体内？脸庞一惊，萧炎咽了口唾沫，有些惊异道：“这太牛了吧！血液若是离了体，谁还能活下来呢？”当然呐，这个东西啊，只能对付比你等级低或者相同的对手。若是遇到比你还强的，人家直接借力近身，倒霉的还是你呀。药老将铁片随意的丢过来，淡淡的说道，看来他对这斗技的评价并不高。药老是个大人物啊，自然眼界高，可是在萧炎的眼中，这可是高级斗技呀。当下乐不可支的拿起黑铁片笑道：“不管怎么样，这息掌总比家族中那些普通斗技要好许多了，以后就学他了。”“哼，就你那三段斗志气啊，能吸起一根树枝就很了不起喽，还想吸人血呢？”摇了摇头，药老撇嘴说道。翻了翻白眼儿，萧炎也懒得理会这古怪的老头了，自己抱着铁片嘿嘿的发笑。哎哎哎哎哎，瞧你那模样，一个玄阶低级的斗技就把你迷成这样啊，真是丢人。无奈的摇摇头，药老抓起桌上的魔晶，对着萧炎吩咐道：“去弄一大盆清水来。”瞧着药老似乎要开工了，萧炎赶紧收好黑铁片，屁颠屁颠的去准备了。安静的房间中，药老左手拿起紫叶兰草，眼睛微微的眯起，片刻之后轻轻的吐了一口气，左掌之上有些显白的火焰忽然猛地腾了起来。火焰刚刚出现，房间的温度便是上升了许多。眼睛眨也不眨的盯着那团白色的火焰，萧炎心头有些震撼了。虽然他并不清楚炼药师炼药的流程，不过这斗气外放化为实质，就算是自己的父亲那也是不可能办到的呀。脸色淡然，药老手中的白色火焰略微的扑腾，将那株紫色兰草吞噬其中，火焰在翻腾着，紫叶兰草几乎是瞬间就被烧成了一小团绿色的液体。右手再拿起了一株紫叶兰草，直接丢进了白色火焰中。将三株紫叶兰草全都丢进去之后，那团绿色的液体明显大了许多。
绿色液体在火焰中不断的蠕动，炙热的温度一刻不停的煅烧着其中的杂质。随着火焰的煅烧，绿色液体越来越小，片刻后竟然便只剩下了拇指大小左右。接下来，药老又将两株洗骨花投进了火焰中，将它们在煅烧之后融合了绿色液体之中。再接下来，便是融化魔晶了。起点中文网版权所有，畅听网荣誉出品。这三个步骤足足持续了一个小时左右，而药老的脸色却依旧是精神抖擞，没有半点疲劳之感。一个小时之后，坚硬的魔晶已经被煅烧成一团淡绿的液体，魔晶中所蕴含的狂暴能量也被药老以神奇的药效配合洗刷而去了。手掌中白色火焰逐渐消退，最后完全消失。望着药老手中悬浮着一滴宛如翡翠般颜色的液体，萧炎搓了搓手，过人的灵魂感知力让他清楚感应到这滴液体拥有多么充沛的能量。萧炎眨了眨眼，有些迫不及待地说道，老师，就这么服下他吗？嘿嘿，想死你就直接服吧，凭你那副经脉啊，马上就得变成真正的废物。白了萧炎一眼，药老屈指轻弹，翡翠的液体落进了房中的那盆清水之中，顿时一盆清澈的水便是化为了青色。嘿嘿，以后在这里边练功，以你的修炼天赋，一年之内达到七段不是什么难事儿。药老拍了拍手微笑道，萧炎满心的欢喜，急忙点头，哦，差点忘记了，这种药水啊只能持续两个月，也就是说你每隔两个月就还要去购买一次今天的这些东西。小脸一僵，萧炎有点哭丧的点点头，奶奶的，这东西果然只有有钱人才用得起啊。温暖的阳光从窗户的缝隙中透射而进，细细碎碎的光斑点缀着整洁的房间。房间之中，少年赤裸着身躯盘腿坐在木盆之中，双手交接在身前摆出一个奇异的印结，双目紧闭，呼吸平稳有力。木盆之中盛满了青色的水液，略微摇晃间竟然反射出点点的异芒，颇为神奇。少年的胸膛微微轻浮着，呼吸之间极具节奏之感。随着修炼时间的延迟，木盆中的青色水液逐渐散发出淡淡的气流，气流略带青色缓缓的攀升，最后顺着少年的呼吸钻进了体内。气流入体，少年那张稚嫩的小脸似乎也忽然之间散发出了犹如温玉般的光泽，似乎是察觉到了体内越来越充沛的斗之气，少年小脸上扬起浅浅的欣慰的笑意。尝到了甜头，少年并未就此罢手，双眼依旧紧闭着，指尖的手印纹丝不动，沉神凝气，保持着最佳的修炼状态，继续贪婪地吸取着青色液体中温和的力量。青色水液沾染着少年的肌肤，一丝丝地顺着皮肤毛孔流进少年的体内，温养着骨骼，洗刷着脉络。在少年无休止的索取下，越来越多的气流从盆中飘散出来，到了最后竟然隐隐遮盖了少年赤裸的身躯。修炼在废寝忘食的苦修中
缓缓地度过。窗户外射进的阳光逐渐地转弱，炎热的温度也是缓缓地降低。木盆之中，双目紧闭的少年将最后一缕气息吸入了体内，睫毛微微的眨动，片刻之后，漆黑的双眸乍然睁开，黑眸之中白芒照旧闪过，不过这次却略微带上点儿淡青之色，缓缓的将胸口一口浊气吐出。少年神采奕奕的眨不下眼睛，然后猛地站起身子，任由冰凉的水花从身上淌落，懒懒的伸了一个懒腰，感受到体内那时隔三年的充盈的斗之气，有些迷醉般的喃喃自语道：按这个进度，恐怕再有两个月的时间就能冲击第五段斗之气了。自从上次将所有的东西准备完之后，萧炎已经缩在自己房间中足足的半个多月了。半个月中，除了吃喝拉撒等事情之外，几乎过上了深居简出的清修日子。然而虽然修炼的日子有些枯燥，不过对于这个经历了三年白眼嘲讽的打击的萧炎来说，却不过是件小事而已。三年所受的嘲讽，让他清楚的知道实力在这片大陆上究竟有多重要。不过日子虽然清苦，可修炼所取得的成效却是让人满心发喜的。药老所炼制出来的灵液，其药力之强远超过了萧炎甚至药老本人的预料。本来以为即使借助灵药的药力，萧炎也至少需要一个月时间才能达到四段斗之气，可是没想到的是，他却硬生生的将时间缩短了一半。对此，就连药老也都是忍不住的对萧炎所表现出来的修炼效率感到惊讶。虽说这和萧炎曾经走过这条路有些关系，可是速度也实在太快了吧。要知道斗气的修炼基础尤为难修，初阶十段斗之气花费十年甚至二十年的人并不乏少数，当然一旦成为一名真正的斗者，那么其修炼速度将会大大的加快。在未成为斗者之前，一年时间或许使得斗之气增加一段就挺不错了，然而进入斗者之后，说不定在一年中猛飙几星。在这前后修炼极不协调的比较之下，萧炎这半个月的表现也的确是有些骇然了。毫无顾忌的从木盆里爬出来，萧炎回头望了望颜色变浅了一些的青色水液，这是由于其中所蕴含的能量被自己吸收的缘故。无奈的摇摇头，低声嘀咕道：这还能坚持一个半月的修炼吗？将身上的水渍擦净，萧炎随意套上了一件整洁的衣裳，然后爬上柔软的床榻，从枕头下摸出那块漆黑的铁片来。铁片上锈迹已经被萧炎细心的洗净了，整体有些通亮，散发着幽幽的光泽，颇有几分神秘的味道。半个月下来，萧炎除了闷头修炼之外，便是把其余的心神全都放在了这铁片中的玄阶低级斗技上了。而半个月里，在药老的指点下，萧炎也是逐渐掌握了几分这吸掌的诀窍。不过由于体内斗之气的稀薄，却还未从见到有什么实质的效果，这倒是让萧炎呢有些遗憾。双掌将铁片夹在手中，萧炎眼眸缓缓的闭上，灵魂感知顺着手臂轻车熟路的探进了黑铁片之中。
随着萧炎呼吸的平稳，房间中再次平静了下来，又是一段长时间的寂静。某一刻，床上的萧炎双眼猛然张开，右掌略为曲卷呈爪形之状，体内那淡薄的斗之气顺着意识的控制迅速穿透过掌心处几条特定的脉络与穴位，最后吸力喷薄而出。砰！手掌所指处桌上的一个青花瓶啊，突然摇晃了几下，然后砰然掉地了，在一声清脆的声响中化成满地的碎片。唉，斗技虽然是玄阶的，可斗之气却太弱了，根本发挥不出多大的威力。望着自己所造成的破坏，萧炎撇了撇嘴，无奈的轻声自语道：照这个效果看，想要造出能够扯动一个人的吸力，恐怕至少需要七段斗之气才能办到。算了，去家族的斗技堂看看有没有顺手的低级斗技吧。这息掌啊，短时间内是没什么大用了。现在既然能够修炼斗之气了，总不能像以前那样还傻傻的修炼吧。叹了一口气，萧炎爬下床来，目光瞥了一眼手中没有任何反应的黑色戒指，然后行至门前，推门而出。朋友们，欲知后事如何，敬请收听《斗破苍穹》第十回。欢迎加入小桑同学交流群：1050-81369，与桑子一起聊斗破。